是的，是的，对不对？哪半位？你不是拿头开的球，你拿的是背开的球。我不是说了天然点了还要量，还要量，这就要量吗？让我试一下。少量，你快量，你两头量。欢迎星辰大哥来到直播间，欢迎星辰残酷大哥来到直播间，欢迎爱情大哥来到直播间。是不是天然点？快乐哥1号天然点什么？啊？地球有效。说天然点。啊，这么大！刚刚一下子没注意，感谢听到大哥的礼物。你继续击打。打的他走的一点都不正经，这是个不正经的螃蟹。正经的给你打球啊！正经给你打球。是不是？感谢忙为生活帮忙，大哥送出的小心心。我瞄上了吗？这绝对是个这绝对是瞄点对不对？对，这绝对是个色蟹，兄弟。你看，宝贝。等一下，我帮你，没事。不行，这怎么瞄？来，1、2，你手松一点。哦。啊！哎呀，分位。犯规。